气动冲床的焊接车间，你们来过吗？今天我就带你们感受一下钢板对它对应的位置，由我们师傅将其拼装成一台完整的冲床，然后再由焊接师傅将其焊接牢固。懂行的兄弟一定明白，焊接过后的冲床应力如何排除。一般的厂家是采用时效加震动来排除，但是对于大厂来说，肯定是要经过壁炉回火。为什么其他厂家不采用同样的工艺，一起加入壁炉回火的阵营呢？恐怕也只能停留在说说而已吧。你先看一下这炉子有多大，先不要说它的电费有多高，单纯这一块投入就让小厂吃不消。所有焊接的部位的应力全部均匀的分散掉了。品牌冲床贵有贵的道理，永远相信一点，只有错买的，没有错卖的。相信品牌的力量，相信专业的力量，才是各位老板明智的选择。